2025年4月13日，全中国遭受了狂风暴雨的灾害，商品楼居然吹散架了。这可是花几百万买的房子，基建狂魔建的房子质量总这么差，风一吹随时倒塌。我操！这镂空了，这眼！我的天哪！我靠！真的吗？这他妈是大。我的乖乖，这他妈咋散这？我天！啊！我靠！我大本都砸了的！我的个去！我的个后嘞！这靠啥子？这咋散这？我天！我靠！早上一起来，一睁开眼，车都变成这样了。是你咋处理吧？你永远想不到，你一睁开眼，第二天都会发生啥事儿。昨天晚上刮了10来级的风，这今天早上一起来，我的车子都变成这样了，真是啊，没办法说。你们说这个车现在砸成这个样，还有没有修的价值？这咋修？我的天！这都修不了。看看这玻璃。全部砸烂了，两边的、前边的、后边的，加上钉子，90%的基本上都破了。你说这还有没有维修的价值？老天爷，你说你刮这大的风干啥？一直到现在这个风啊还呼呼呼的刮，啥东西都刮掉。所有人都刚开始就很咳嗽，喘不气，然后就很呼吸很困难，然后就赶紧过来。差不多1点多钟晚打了一下雨的嘛，半个小时之后，病人就量突然的激增。4个小时，我们一共接诊了120多位患者，很多危急重症涉及10几个需要进入抢救室急救的。雷暴哮喘来了！昨晚夜班3男4女冲着进我们的抢救室，30岁的都市御姐家居服领口战裂，裹着红脖子喘息；56岁的广场舞阿姨憋喘成了堵住排气孔的高压锅，所有人的笑鸣像漏气的风箱。咋回事？哮喘难道成了传染病呢？直到今早起来才看到，重庆多家大型医院急诊科，我们的同行已经抢救了300多名这种所谓的雷暴哮喘病人。雷暴哮喘原来是冷空气把花粉霉菌带入云层，一个雷劈下来，劈成更小的微粒，直接对到你的肺管里。这种过敏症状可能比平时咱们的花粉过敏强上10倍不止。就像昨晚那个阿姨，半小时前还在跳帕拉梅拉，突发喘息、胸闷、咳嗽，氧饱和直接干到90以下，支气管痉挛到连沙丁胺醇差点没喷进去。所以阿爽在这里给各位郑重的提一个醒，遇到这种雷暴大风天气之前，大家记好了，出门戴好口罩，回家关好窗，有条件备好支气管扩张药，以防万一。有过敏体质的可以提前吃一些抗过敏药。关注阿爽，关注健康。风太大了，干不了了，下班了，干不了了，这风太大了，都快被吹成沙雕了。北方外卖来新订单啦！快打120！北方外卖转单求助，快打120！120！人家我这盖，我是坐这房顶下闲，你看那人家闲空啊，看这风大不大？老天爷刮的是风，咱们心里烧的是火。家人们，这风来的真的是太猛了，一个个大棚全部被掀开，地里的庄稼呢吹的是东倒西歪，老百姓心里那叫一个疼啊！
种地本身就是靠天吃饭，谁料到老天呢，说变脸就变脸。可咱们老百姓啥苦没有吃过？腰弯扶苗，补棚估价，哪回不是咬着牙挺过来的？我是返乡创业者新动人邱杰，和大家一样的心疼这地。但只要人不垮，日子就会有盼头。迎着风，接着干，地里的希望终会有汗水中重新扎根。这一场大风刮伤了多少种花人的心呐！这是1年的期盼，这是1年的指望啊，都在这100亩的西瓜地身上了。可是这一场大风带走了一切，瓜农们眼看着瓜膜被掀开，大风肆虐的吹着飞一颗颗的小花苗，瓜农们的心都在滴血，那是他们刚刚出生的孩子啊，怎么能经历得了这种大风大浪？做爹妈的只能眼含着泪水，无奈的看着他们，真的是无能为力呀！究竟是手大也捂不过天呐！这种心酸，这种无奈，没办法向任何人倾诉。农民呐，他怎么就这么难呀？老天爷，冷冷的街头响起着为了早晨之类的咱们全完了。给你想要的回答，可是你有我的心，我的肝，我的豆嘞，睡了一觉碰到他，而且他的不是1个2个，有好多人说我中间没打立柱才会塌的，你看看中间有没有立柱，全部断完了，而且还打的斜层。看一看拖延管多大的管，你看看立柱断了，打的斜层，看到没大棚？而且还有说没种菜，你看看多些菜塌完了。